大家好今天是2023年的12月11号吧我已经回到湖北了现在我的位置呢是在湖北省黄梅县的五祖寺那么这个地方我来过了这是重游故地正好也歇脚。以前来呢没有留下这个视频资料，这次可以留下一点今天有点下雨而且降温了。我到的时候呢已经是快5点了这个五祖寺现在也关门了，它就不对外过了时间了，是吧？明天早上再来看看不过现在这个感觉也挺好被这个雾气缭绕的感觉然后五祖寺有一个地方很有意思我带大家去看一下。从这个五祖寺的山门往下走，有一条小径那么这条小径呢，跟他的师傅跟五祖的师傅这个四祖寺就很像了为什么说很像呢？你如果去过四祖寺，你就知道在四祖寺的门前也有这么一个廊桥廊桥下面呢也有一个山沟，里面有水那么五祖寺几乎是完全是复刻了一下只不过呢风光略有不同这就是这个廊桥的两端我们可以从这边走走看而且呢在四祖寺的这个廊桥的下面的那个石头上还留了一些摩崖石刻，还是有点年代的我们从这儿看它这个几乎是一模一样包括这个造型都很相似它这个上面写的什么是叫什么？这放下是从左往右读吧，应该应该从右往左读从右往左读放下遮OK 不求甚解也是这么一个廊桥那么四祖寺的廊桥呢两边是那种廊子，就柱子可以看到外面的，这个也能看到外面，只不过呢它安了一个玻璃，然后镶了一些这些东西，风光稍微就不太一样然后这里面还供着佛像这也许是五祖对他师父的一种尊敬吧，连他这个建这个五祖寺也完全复刻了一个同样的廊桥中国的禅宗一共传了6祖熟悉我的朋友知道我曾经拍过6祖寺，拍过4祖寺那么其他几个祖寺的都没有留影像资料，那么今天把这个5祖拍一下，这上面写着莫错过应该讲的是佛缘吧。从这儿可以台阶上去，也可以从这儿过去我的车就停在这里了，这是个停车场那么从这儿能近一点。那么论风光的话这里的这个风光是不如4祖就是这个桥的风光不如4祖，但是这个形制几乎是复刻的，而且这个地方呢应该是提供素斋的因为以前我来的时候它是提供素斋的，所以呢明天看如果说可以的话，在这里吃一顿素斋，就中午的时候了，早上没法搞，早上太早了，因为僧人的作息比我们想象的要艰苦得多，有点类似于古人的那种作息制度也就是说可能4点钟就得起来然后念经，然后吃饭，吃完饭还出坡就是下地劳动的意思是很辛苦的一个事情不是你想象那么轻松就是念经就完了现在是晚上的8点，
这个五祖寺为什么要敲钟呢？第一次敲了3下，然后隔一会儿敲1下，然后再敲1下，这样子。刚才又连续的敲了很久，我没数多少下。在这非常安静的晚上啊，这个周边什么声音都没有啊，万籁俱静啊，听到这个寺庙里传来的钟声，你听，又来了。刚才是连续的敲了10几下，然后就时不时来这么一下啊，是从8点0几分开始的，不知道这是什么用意啊。这种感觉还是蛮好的啊。我这虽然没有体验过，因为没有在寺庙里体验过这种住宿的生活啊。像这种4主寺、5主寺都是提供的，你可以在寺庙里这个居住几天啊。而且据说是不要什么费用的，只要你能够一起干活就行啊。像什么，而且要跟随僧人一起啊，要早起啊，要出坡啊，要念经啊，对吧？这些都做到就行啊，并不收你的费用，但是一般都会随意点啊，是随缘随意点，多少随意啊，是这么一个情况。4主寺是可以的，那么我想这个5主寺应该也是可以的。早上好啊，隔了一宿啊，还是有点阴雨的小天气。我身后呢就是5主寺了啊。5主寺顾名思义啊，是6祖的上一辈啊。那么6祖慧能他的寺呢是在兰华寺啊，另外还有一个寺啊，他们2个在争这个到底谁是6主寺。原因就是因为这个地方啊，当年5祖向这个6祖传衣的地方啊，授衣的地方，有发生一个小故事啊。那么这个故事大家有兴趣可以百度一下看一看啊。当年是2个人在争这个6祖的位置，最后传给了慧能。6祖弘忍啊，在唐代的时候建了这个寺，我们看见中间这个牌匾啊，赐啊，这个字有点拗口啊，就是皇帝的命令，按照皇帝的命令来建的意思啊。左右钟楼鼓楼，那么昨天晚上听到的钟声应该就从这里传来的。它这个建筑有点这个仿唐的感觉啊，但实际上应该是明清和现代重建的。赐建真慧禅寺啊，禅宗在我们国家传了6代，最后一代就是在韶关的这个兰华寺佛像一般是不拍的了，我们就这么走过去了啊。那么这个应该是弥勒啊，他背后应该不出意外的话，应该还是韦陀啊，韦陀是他的护法再往前就是大雄宝殿了，里面就应该是释迦牟尼了那么这个寺应该是11点左右会有斋的啊，看看一会儿能不能够去吃一点这边的斋饭。那么5主寺的上一代就是4主寺啊，离这也很近不远。4主寺开创了这个农耕和这个禅修的先河啊，因为他比较重视农耕，也就是说和尚养活和尚啊，养活自己，不依靠其他的啊，依靠自己的农耕。那么这个对后代的影响也很广啊，对后代的这些寺庙的影响也非常的大，就强调农耕。那么大雄宝殿再往后有一个很明显的一个殿啊，是这个麻城县的人当年来供奉的，来捐款建的这个殿啊，就是眼前这个大殿。左右是观音殿和圣母殿所以它主要还是以明清和现代的为主啊。要是历史来看的话呢，它的地位也是比较高的。禅宗6主10主是在少林啊，然后2主3主呢都在安徽附近，安徽这个九华山那边附近啊不远。天柱山、九华山附近不远啊。然后4主5主就在黄梅
那么黄梅可以说是禅宗的一个圣地了。那么六祖就在韶关了。在这座麻城县人捐的这个殿的旁边有一条路啊，是可以通向真身殿的。兰花寺有一个六祖的真身殿，那么这里呢，五祖寺呢也有五祖弘忍的这个真身殿。这里就是真身殿了啊。修的还是很漂亮，有这个历史的这个厚重感。里面就不方便拍了，对吧？就在外面看一下。那么里面大殿正中间供了一个佛像啊，但是那个并不是真身，真身反倒是在它这个佛像后面的一个暗室里。那个暗室呢，有门，然后锁上了啊，但是可以通过玻璃往里看一看。那么真身在暗室的正中间也有供奉，应该那个才是五祖的真身。跟六祖寺的这个真身不太一样。六祖的真身是直接可以看见的啊，这个还要透过玻璃啊，通过旁边的一个偷偷看一眼啊，是这样的。可能平时是不开放，可能会选择某一个时间段开放，或者怎么样啊，主要也是考虑到保护吧。这里呢就是真身殿，刚才我提到的后面的一个暗室，就是真正的供奉五祖的真身的地方啊。这里有门，它给堵住了啊，封上了。但是内侧啊，大殿内侧是有一个门能够进去的。应该也是为了保护它吧，所以它不是经常开放，但是也是可以开放的。我相信在某个时间它是可以开放的。游客可以通过玻璃看到它啊，就是这边也是封上了，但是在里侧有一个小门，从这能进去。因为六祖是在这里得到了真传啊，衣钵的真传，所以这里还有一个六祖殿啊。那么殿里面呢，还有一个据说是当年六祖舂米的一个地方啊，就是进行这个劳作的一个地方。这里有在这个六祖殿里面有一个当年慧能进行这个劳作的一个地方啊，上面墙上写的是慧能啊，看见没有？写的很清楚。那么这个木头肯定不可能是原来的东西了，对吧？就是这个坑，还有旁边两个石头是过去的真实传下来的东西啊。所以它也是六祖的这个真实的遗物了啊，也是比较珍贵的，所以它被保存在这个六祖殿里。在六祖寺的一侧啊，有一棵古树，那么这棵树呢是五祖亲手栽植的啊，有1300多年了。檀树啊，青檀。长得也是郁郁葱葱啊，长得非常好啊，能留下来也不容易。这里应该是僧寮的区域啊，那这一片菜地呢都是僧人自己种的。刚才我说在四祖的时候就开始重视农耕，那么到五祖那就更是如此了，僧人自己来种这些菜啊，自己吃。这个可以直接提供给这边的素斋用。从真身殿的后方可以沿着这条路啊，这条路叫通天路，可以爬山，可以看到这里有很多的竹子啊。修禅的人都说不可一日居无竹啊，就是说居住的地方一定要有竹子啊。那么这就是一片啊，一大片。这是可以往上爬山了啊，那么我就不爬了啊。据说上面还有一个祖师殿啊，应该规模不大。那么真身殿建在了全寺的最高的地方，而且可以俯瞰吧，俯瞰整个寺庙。
这有一个大照壁啊，真身殿有一个大照壁，就对着这个，还是挺有感觉的。换个角度看看大雄宝殿，就是它的后面啊，它里面供奉了这个除了释迦牟尼以外，还有观世音。现在呢，快11点半了，是这边吃斋饭的时间了。那么今天我是特意来尝一下这边的斋饭，感受一下在寺庙里面吃斋饭的感觉。这里写着地藏殿和素食就餐的一个招牌，不是招牌了，一个指示牌啊。现在就准备去。哦，应该就是这里吧。这应该是告诉大家吃饭的时间到了啊。那么僧人吃饭是很多讲究的啊，首先要打香，所谓打香呢，就是要敲这刚才我看的那个梆子和云板，然后吃饭之前呢要念经啊，要念那个供养经。念经的时候呢，念完经以后就可以开始行堂了，行堂就吃饭啊，但是吃饭的时候是不能说话的，所以还有很多手势啊。这个就很有讲究了啊！那这些手势表示不要的啊，表示要吃多少的，是少量还是多量啊？稠的还是稀的啊？这都很有讲究啊！所以这个也要学习学习啊！用斋丸历是这么放的啊，吃饭是不许说话的，而且是不能浪费粮食的，哪怕粮食掉在桌上也得把它捡起来吃掉啊！客人吃饭呢是在这个2楼啊。斋堂，那么下面是那些做工的啊，像一些做义工的人在下面吃，客人是在上面啊，香客什么的是在斋堂里面。刚才应该在念经吧？我不太会念啊，所以在外面看看好了。不知道你们让不让拍了，如果不让拍我也没办法。心愿达成，在有名的寺庙里吃了一次斋饭啊，小心翼翼又大气都不敢出，也不敢公开的那么摄像了啊，就简单录了一下吃了什么，大概起了一个环境是吧？OK 了，这还是挺满意的，来了这一趟啊。其实斋饭的味道还是可以的，尤其是那个粉丝还是挺好吃的。其他的就不好吃了啊，萝卜就不好吃，对吧？还有这个它那汤也太淡了啊，没有什么味道。不过总的来说还比我想象中要好了，至少我吃完了啊，是一粒米都没剩啊，连这个撒在桌子上的米我都没敢剩下，因为是不能浪费的啊。这是第一次在寺庙里吃斋饭的感受，也不是那种招待游客的那种斋饭啊，是真正的僧人们一起吃的这种斋饭。这里呢就是僧人种的菜地，他们叫农禅园，务农也是修禅啊，也是这个禅修的一种方式，对吧？与这边的僧人交流了一下啊，这个五祖的这个肉身已经毁掉了，在民国16年的时候就毁掉了。毁掉以后呢，就有骨灰，对吧？有这个舍利。那么他的舍利呢，在民国的时候就埋在后山上面一个宝塔里啊。所以刚才看到那个真身殿呢，实际上是真身是没有了。整个寺庙显得特别的清幽啊，今天游客也少啊，现在雾气也消散一些了。
看上去五祖寺很漂亮啊，很漂亮。这满地的松针，踩上去也挺有感觉的。五祖寺之旅就算结束了啊，我也回到了自己的家乡，这里离家很近了啊，那么就在这里做了一个句号。感谢大家的观看啊，我们下次出行再见吧。